另外，在美国职棒的消息方面，道奇队球迷今天终于听到了一个好消息，他们过去的王牌投手 Clayton Kershaw 在2024年新赛季确定要回到道奇队了。曾经拿过三次国联赛扬奖的 Clayton Kershaw 在今年3月19号就要满36岁了，尽管年纪比较偏大，但是在去年2023年24场先发， Kershaw 仍然缴出了 2.46 这样非常有水准的一个防御率。而在道奇队效力了16个赛季之后， Kershaw 的三振总数也已经达到了2944次的三振，距离3000 K 这样的一个生涯里程碑只剩下了56次的三振。在道奇队生涯总共累积了210胜92败，生涯的防御率 2.48、Kershaw 能够继续留在道奇队，根据外传呢，他签下的有可能是一份1+1年的合约，2025年是球员的一个选项，现在只要等待体检通过了之后合约就可以生效。另外来看到休斯顿太空人队的 Jose Altuve，那在今天确定了跟太空人队签下了一份5年1亿2500万的延长合约，这也代表这份合约走完之后，Altuve38岁很有可能会在太空人退休。Altuve当年16岁2007年的时候就跟太空人签下了合约，过去他曾经三次的拿下美国联盟打击王，四次的美联安打王，两次的盗垒王，同时八次入选全明星赛。